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带给大家明朝红真金簇，野外采集131块，是新武器锻造。首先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云林谷叠石坪左侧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我们往前走，然后一直走到前方的悬崖尽头。好，我们走到悬崖尽头之后，在我们的左前方往下看，然后在这一个黑色的山尖这里一个小尖尖，然后有一堆小闪光，那么可以跳下来，然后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个地方有1、2、3、4，这是有四个。这是有四个。接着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从这个山我们翻过去。翻过去之后，前方的小平台我们再跳下来。跳下来之后我们回头，在我们的身后又是一个。啊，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中曲台地的中枢信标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看一下在我们的就是西方向小地图左方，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前方我们跳下来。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往这个方向往这个方向往前走，然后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里能够看到一个。接着在我们的就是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有个蜂巢，我们在这个蜂巢飞一下，飞起来之后，然后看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前方往爬一下，然后再跳起来，我们爬上去，然后再在另一侧我们跳起来。跳起来之后我们回头打开我们的这叫什么来着啊，这个模块，然后这里有四个，它的旁边小角落里还有一个，就是四个钱。拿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嘛，抬头在这个前方这个叫什么来着小山崖上又是一个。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这个是荒石高地的中枢信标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朝这个方向往前，要来到前方的山崖上，我可以钩锁钩一下。好，我们直接上来。上来之后前方有一棵枯黄的树，我们走到这棵枯黄树的下方，来到它下方之后，在我们的继续南方向小地图下方，我们往下走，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个地方能够看到两块。接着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抬头，我们爬上后方的这个山尖，爬上这个山尖，爬上来，爬上山尖之后，朝着我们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我们往下看，这里有一个小哨塔，我们来到哨塔这里，我飞到哨塔的顶部。好，来到哨塔顶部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朝这个地方跳下来，跳起来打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个下方就是两个。拿完这两个之后，然后再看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我们依然开启感知模块，前方又能够看到一个。接着在我们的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走，然后左前方有一个小山，我们要过这个山，过这个小山。好，过来之后我们打开我们的感知模块啊，然后在下方我们还要再往下走，我们下来开启一下感知模块，然后这个地方能够看到三个。好，然后右侧这里还有一个。打完这三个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朝生崖右侧的传送点，出来之后，然后我们往前走，一直走到前方的山崖顶。
然后这样这里有两个 NPC， 我们来到这两个 NPC 的位置，站在 NPC 的位置之后，然后看一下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下方有一个蝴蝶柱子，就在我们正前方的蝴蝶柱子，我们在它身后的山崖跳下去，在它正后方我们跳下来，跳下来之后打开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我们往右看，这里能有，这是两朵，是两块，拿完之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朝这个方向往前，那么先往上爬一爬，爬上来之后继续往前，然后前方有个小洞，我从这个洞里，然后我们开启感知模块，我往前看，这里就前方就是有，这是两个，拿完之后我们继续贴着这个墙边往前走，继续往前走，我们贴着这个墙往前走，贴着它走，然后拐过来之后我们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在前方这个位置，在前方这个位置是有两朵，是有两块的啊。拿完这两块之后，然后在我们的南方向小地图下方往前走，然后依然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前方这是这是一个前两个三个，这里有三个，我们拿完这三个之后，然后继续我们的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左前方有一个石块，我们来到这个石块的另一面，好，然后在这里开一下感知模块，这里应该是有看一个两个然后爬上来三个四个，这是五个，这个地方只有五块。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荒石高地中枢信标左侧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这是东南方向小地图右斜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走，一直往前，就朝这个方向往前走，然后前方我们来到悬崖的地方之后，我们从这个悬崖我们跳下来，我们直接从这悬崖跳下来，在我们的正下方，你打开一下感知模块，然后这里能够看到五朵，这里是有五朵的。嗨，一、二、三、四、五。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回到我们左前方的传送点。传送奶出来之后，我们往前来到前方这一个无音区，好，我们看到无音区之后，我们来到它的正中间，好，我来到它的正中间，我们来到中间之后，然后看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然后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在我们的右前方能够看到一朵一块，拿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南方向小地图下方，在对面这个山家下藏着两块，然后接着在我们再次回到无音区的正中间，然后看一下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然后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这个地方是有四块的，在我现在的这个位置是被雷劈掉了一块，这个地方应该是有四块的，然后加上这一个是四块，然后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我们右侧这一个伏波阵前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斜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那我们依然是走到最前方的悬崖边，然后来到悬崖边的地方之后，我们跳下来，好，来到悬崖边，然后我们跳下来，跳到最下方，好，跳下来之后我们回头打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在我们的左前方这个位置，西方向小地图左方，这里有三块，好，拿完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传送到我们就是紫歌峡谷左紫歌关峡左上角的传送点，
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方向小敌突啊西南方向小敌突左下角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前方就有两块。打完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左侧的凋零防线，就是左下角的这一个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滑翔伞我们往下看，下方这个大石块这里是有三块的，在我们的正前方有两个，在它的右侧还有一个，哎，一二，然后在它的右侧这是啊，只有四个，三四，这是四个。然后我们继续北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顺着这个小土路往上走。我们前方就能够看到两个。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个地方是有两块。三，接着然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在悬崖打开我们的滑翔伞，然后在这个左前方有一棵枯树，我们来到这一个枯树的下方，好，我们来到这个大枯树的下方，我们来到它的面前啊，来到它的面前，来到面前之后，这个有个悬崖顶，我来到一个悬崖顶，然后从这个悬崖顶跳下来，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南方向小地图下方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看我们的右前方，右前方这里就是三个钱，拿完这三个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朝这个方向往前，这里有一堆尖尖刺，我们来到这个尖尖刺这里，好，我们来到尖尖刺的正前方，来到它的前方之后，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在我们的右前方这里呀，有三个，这个地方是一个机关解谜，然后这个解谜很简单，然后你没有开的话你就自己开一下，然后这三个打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在它旁边有一个尖尖刺，在它的后方又藏着两块，啥都极限了，哎，拿完这两块之后，行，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远望营地左侧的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走，那我们从这个悬崖处我们跳下来，跳下来又继续往前，然后前方我们能够看到小土路，我们一直往前走，然后连接上这个小土路，好，我们跟这个小土路连接上了，然后它来了一个大拐弯，我们也跟着拐，然后在我们右前方能够发现一个废弃的营地，我们来到这个废弃的啊，这是小房子还是什么东西的，来到，总之来到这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我们往这边看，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里有三块，模仿行为，好，拿掉这三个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传送到远望营地右侧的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北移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走，我们一直往前，来到前方的有一个山尖处，我们来到前方这个山尖上，往上涨吧，来到山尖上之后，然后看一下我们的北移方向小地图下方，然后我们跳起来，我们往下看，前方这里有一堆小闪光点啊，在这里，让我们开一下感知模块，然后下方这个地方是有两个，五八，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龟墟港市，
研究所左上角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然后我们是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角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我们钩索勾一下下来之后，前方还有一个钩索，我们再勾一下，让我们继续往前走，然后前方有一个货车，我们来到它的后方有一个小山，我们贴着这个山体呀往前走，然后可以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在这个前方我们的看到就是一块两块，然后再往前走一点，然后这是三块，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然后来到我们洛定岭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在前方这一个叫什么使徒门徒这里，然后这个小石头上这里有两块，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洛定岭下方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一直往前走，来到前方的悬崖边的地方，然后我们从这个悬崖边我们跳下来，好，我们跳下来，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里就能够看到就是有一个两个，一个，然后下面还有一个，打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我们在前方的悬崖我们跳下来，好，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贴着这个山体往前走，贴着山体往前走，然后前方我们就能够看到两块，可以开启一下感知模块，然后这地方是有两个的，拿完这两个之后，拿完这两个之后，我们东南方向小地图右斜角朝这个方向往前拿，接着贴着对面这个山体往前走，然后我们跳下去，从这个山体这个里跳下去，跳下去之后继续贴着山体往前走，然后前方这个货车我们越过去，然后贴着走，然后接着贴着山体走，然后这个山体走到尽头的地方之后，我们回头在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我开一下感知模块，然后这里是一个两个，这里也是两个，接着打开我们的小地图，再次回到洛定岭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然后看一下在我们的就是南方向小地图下方，我往前，这里有一个山洞，我从这个山洞进去，我们跳下来一直往里走，直到我们来到视野开阔的地方，好，我们来到了这个视野开阔的地方，我们来到视野开阔的地方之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斜角，我们抬头看，这里有一个钩索，我们跳一下，我们要勾下这个钩索，好，我们勾一下，勾上来了，勾上来之后，在我们的就是南方向小地图下方，我们往上看，这里能够爬上来，从这个地方爬上来，然后上来这里有个 NPC， 我们来到 NPC 的地方，然后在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从这个地方，然后我们能跳下来，跳下来之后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里又是两个，拿完这两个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传送到我们现在的个位置的左侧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角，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一直往前走，前方能够看到一个中间是一个挑战的位置，我们来到悬崖边，来到悬崖边之后，然后在我们的南方向小地图下方，我们往下看，这里有一个洞口，我进入这个洞口，然后我们已经能够看到这一个闪闪发光的了，我们开一下感知模块，然后这里是一个，打完这一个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另一侧又是两个啊，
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我们现在位置左侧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北移方向小地图上方往往前，那我们从前方的山崖，从这个悬崖边我们跳下来，跳下来之后我们回头，这里就是两块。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往下拉，来到就是中央巨龙上属第二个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这里有一个小瀑布，那么从那个瀑布下方，我们是能够钻进那个瀑布的，你往里飞就能钻进来。进来之后，你在这个洞里开一下感知模块，你就能发现这洞里是有两块，瞧，这一个拿完之后，我们再传送回旁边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我们跳起来，直接跳下来，跳到这段公路上啊，这个土路上，然后接着在我们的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角这里能够看到一块，然后接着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朝这个方向往前走，开一下我们的感知模块，然后这个地方又能够看到一块。接着打完之后，我们继续往前走，我们爬上来，爬上来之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往前，然后在我们的右侧有一个洞口，我们从这个洞口进来，就在我们的正前方，你开一下感知模块，然后前方就能够又看到两块。好，把这两块打了，打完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我们现在右侧的这一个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看一下，就是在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从这个方向往前，然后从前方的悬崖我们跳下来。好，我们跳下来，前方有一个大水潭，就是我们做微型任务给宝箱的地方，然后在这个水潭有一个珊瑚，我们来到这个珊瑚的正中间。好，我们跳下来，来到正中间，来到正中间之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走进这个洞，然后这里有一块是需要你做一个叫什么蟹饼还是蟹井的那个任务来着才行，然后进来之后这里能够看到两个，然后你做完那个是什么蟹井二，做完之后你才能开这个门，然后在这个门里的右侧又是一个。然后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胡斯崖左上角的副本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我们往这个方向走，然后从前方的悬崖我们直接跳下来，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我们贴着这个山边往前走，一直贴着这个山体往前走。然后在前方我们就能够发现矿石，然后在这个矿石的位置是有两块，是有两块，一个两个。我们打开小地图，来到怨鸟泽的冲出信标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角朝这个方向往前走，然后在前方我们就能够看到闪闪发光红晶，然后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这个地方是有三块。好，打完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然后我们往下拉，来到雨露湿地左侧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我看一下地图，在我们的就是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角朝这个方向往前走。然后前方我们直接就爬上来，然后继续往前走。
我们来到前方的尽头。好，我们来到尽头之后，我们跳下来。跳下来之后，下方就有两块啊，就是一块。这一块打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这里有个小草丛，在这个小草丛这里还藏着一块，然后把这个也打掉。打掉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看一下，来到我们这个遗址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这里有一个楼梯，我们走上来，走上一层之后，我们再走上一层。好，然后在我们的看一眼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爬上前方的山，我们爬上来，爬上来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小地图右下角，我们能够看到几棵树，我们来到这棵树的地方，来到我们最前方的这棵树，树下，来到树下之后，然后看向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然后这里有一块，我们给它打掉。打掉之后，继续我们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们贴着这个山体往前走，然后这里小树苗后方又是一块，然后我们继续贴着山体走，不要看对面的那块，我们贴着我们这一侧的山体往前走，然后一路往前走，哎，然后在这个小夹角这里又藏着一块，那我们继续贴着山体往前走，直到前方我们看到了一个小树苗。我来到这个小树苗这里之后，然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然后这里又是一块。打完这一块之后，我们南方向小地图下方，我们这回贴着我们左侧的这个山体走回去。好，我们贴着山体走，然后在前方这里又是一块，然后我们继续贴着山体往前走，我们跳下来贴着山体继续往前走，然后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前方又能够看到两块。打完这两块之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嘛，爬上来，爬上来之后我们往前走，然后在前方我们跳下来。好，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前方左右各有两块。好，打完之后，在我们的西方向小地图左方对面还有两块。打完这两块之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往前。一直往前走，然后我们贴着前方的悬崖边，然后我们就会贴着这个悬崖边往前走。然后一直走到我们最前方，能够看到一个很高的一个石头。我们来到这个很高的石头上方。好，我们来到这个石头的正上方之后，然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斜角朝这个方向，然后我们跳下来，跳下一层，然后回头，这里就是一块。接着我们打开小地图传送到上方，是一个绝灵峡，这叫什么来着，异想奇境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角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在我们的前方能够发现三块，如果说你是两块或者一块的话，那就是你旁边有个这个碎石你没有炸，你炸掉的话里面会出现一个石头怪，然后你把这几个怪清了还能出现一个宝箱。我们把这三个拿了拿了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传送到绝灵峡右上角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我往前，然后跳下来，跳到下方的营地，跳到营地之后，我们回头开启我们的感知模块，这个地方能够看到两块。拿完之后，我们再爬上面前的墙，爬上来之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我们来到这个无音区的正中间。好，我们来到正中间。来到正中间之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我们往前，前方只有一个向上的斜坡，我
我们从这个斜坡的最前端我们跳下来，好，最前端我们跳下来，跳下来之后我们回头，回头身后这是有两块的，啊，这是有两块，在它的右侧还有一个，在它的右侧还有一个。拿完之后我们继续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前方的悬崖，我们再跳下来一层，然后我们再回头，回头之后又有两块。残。拿完之后我们打开小地图传送回我们左下角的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小地图上方，我们朝这个方向往前，然后我们来到前方的山坡上，我们来到前坡的山前方的山坡上，来到最前端，来到最前端之后，然后我们往下看，我们跳下来一层，然后我们再往下跳一层。好，跳下来之后在我们的东方向小地图右方，你开一下感知模块就能够看到两块，这两个拿完之后，我们继续东北方向小地图右上角贴着这个墙体，然后下去了我们也跳下去，然后继续贴着这个山体，然后在前方就能够看到两块。